小声接球，小声接球。有吧？好球！我好饿哦。我觉得他们24号很猛。哎，抵过，哎，好球！不要犯规，不要犯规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给他，给他，没关系。守住啊，守住啊！来，不要出去，不要出去。上了，上了！抓起来！陈瑞，犯规吧！啊！没关系，退了，退了，退了！哎，提到，提到，收据，收据你的。对啦！走走走，拿！上了上了，犯规吧！哇！来回退了退了退了，没关系。不要犯规，不要犯规，好球了！走起来！来，打慢打慢。8、哎，8秒6、5、4、3。好了，退了退，没关系，退了就退。哇！哎，24不要放了，专心一点。烧我，烧我。传了，传了，传了！犯规，好球！24 P2 ！P2 的消息啊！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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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有了，罚球，罚球了，罚球！来，好2号。陈瑞加油！很棒，很棒，很棒！哇，好球！好球！哇！再打，再打！好球！好球！哎，对上去，对上去！旁边，旁边人！哇！我靠！帅啊，帅啊！再走，有机会！还没结束！往前，往前，往前，往前！上了，上了！
犯规吧，好球！哎，加码24犯规了，24罚下去。太高了，害我失误。哇，子祥好球！暂停。下一波，下一波喊下一波。哎，外线不要放哦，20要对哦，20要对哦，20不要放头。你有点屌啊！水，有人要水吗？你帮我记下他们19号得分。然后是什么？得分得2分，我刚没有记。我们去休息1分，要得分了，要得分了。我带。你们还加油！可以拖时间。其实我今天没用补力。集军带 OK 啊，集军带。帮我带到半场。哇，这太猛了吧！等下再过1分我带。哎，有人帮我打啊，他们。老谭。24号已经示范，做午饭他就可以了。等下买。两位吗？哎，20号就直接这样变成压力。刚好大表那个好球好球！要3跳。你要水吗？太羞耻了！看我竟然在旁边直白。哎，不要死我！王子强救一下，王子强救一下。他们人这么多。不要这样，白痴哦！一个去接球，一个去接球。不要失误，不要失误。4、3、2、1。好球，犯规！3成，好球，罚！还有时间，3成。我罚。14号。哎，是什么？是几号犯规啊？他比什么？我有点忘记了。5号吗？他比4个，是吗？还是几号？没差啊，没差。有进吗？有，第1球进了，第2球没有。哎，退了！哎，3分不给，3分不给，49比35。24直接贴上去，跑掉。好，打慢一点。好球！哎，这块写不下来。现在是51比35。不要投！哎，好球！你别帅啊！剩30秒，打完。不要犯规了。停接。不要犯了。好球，手到好。不要犯规，给他投。好了，不要攻了，过半场。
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